大家好，我是 Love Ice Cola 的 Love。今天我们要分享一个令人心情愉快的故事：狗狗竟然闹了起来，气球派对。没错，就是这只可爱的小狗狗，它一个人在商场里顶着气球，可开心了。但是突然之间，有一些路人开始停下来，好奇地观看这只活泼的小狗狗。商场内商场着欢笑声，大家都忘记了具体的购物计划，全身心投入别开生面的派对中。狗狗们也和新朋友们玩得不亦乐乎，这真是一个让人感到惊喜温馨的时刻，也让我们再次见识到世界上真的不能没有狗狗。它们拥有不可思议的力量，能够在平凡的生活中创造出特别的快乐。如果你也觉得狗狗是生活中的小天使，记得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和我们一起分享更多有趣感人的故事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